哦，可以，开始。啊。首先要打开电源。啊，电源打开。打开亮。啊。然后这里管子搞好，对吧？管子就松一点，它自动会夹紧。这样松一点，然后脚踏开关踩起来。脚踏开关踩起来，它就自动夹紧吗？自动夹紧了吗？这个自动就夹紧了，自动就切了，是吧？刚才我所调的后边的那个就是后边的就形成的高低，知道吧？那个就往下，现在不是切不穿了吗？你给它弄切的，往下能再往下调了一下，是吧？多调一点，再调一点。好了，够了。这个就可以切穿了。也不能调开架就切了这个挡水板了嘛，这个挡水的嘛，对吧？这个效果非常的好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